在潮汕吃一碗白粥，最朴素也最奢侈。夜幕降临，大大小小的夜粥铺前人头攒动。一碗白粥2-3块钱，还能免费续，但配粥的小菜极其丰富，鱼饭、生腌、卤味、各类咸杂，还有小炒。一家夜粥铺生意有多好，就看它摆出来的菜色有多丰富。开得大的粥店，一个店内摆很多档口，这里专司卤味，那里专拣咸杂。但白粥的地位不可撼动，所有的菜众星拱月，衬托出那一碗白粥。只喝粥不吃菜，大不了寡淡；但只吃菜没有了粥，你的胃将永远空虚。菜是朱砂痣，粥是白月光。潮汕的白粥和广东砂锅粥不太一样，全程急火把米煮开后，马上关火，或者把米带浆舀出，让余温把米泡熟。这样煮出的粥，米粒饱满，但软而不烂，稠而不黏，介乎泡饭和粥之间的一种感脚。这样的粥不易吃饱，但很下菜。吃一次夜晚的白粥，动辄上百元，并不是天天能吃，最好邀2-3朋友前往。忙碌了一天后，把粥言欢，吃着满桌的菜，不必匆忙，在夜幕下尽情放松。而早晨的白粥你可以天天吃，汕头有很多开在居民楼下的小粥铺，多服务于附近的街坊邻居。这个是麻叶吗？对。哦，来个2-3片鱼。这样够吗？一碗粘稠的像母亲煮的粥，配上一碟可口的咸杂，虽简单，却比热闹的碗粥更入味。在小小的粥铺里喝一碗早晨的白粥，你能看到人生的落幕，也能看到人生的开始。